公主，里边请。公主，稍等。许林，坐。太傅，可以了。 林正、哦，你快吃吧。林香姐，你也吃啊。多谢姑娘。以前我考试只要没考好，你就会去超市买一大堆的零食哄我开心。今天换我哄你开心。公主，这应该是你喜欢的。 平州，你，你想起来了？想起什么了？这个话梅，这个话梅是我曾经最爱吃的。你每一次都会买它，然后就像刚才那样递给我让我吃。你刚刚的动作和说话的神情和之前一模一样，你是不是想起来了？大夫，穆老师。 是想起什么了吗？公主，臣完全听不明白他在说什么。公主，我帮你打开。 太傅，今天给徐林拿零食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想起什么来了？我从不觉得自己遗忘过什么。你不用顾及我的感受，其实。 如果你真的能恢复记忆，我也会很高兴的。我不希望你违心的高兴，我希望你发自内心的、真正的高兴。是否真的高兴？ 有的时候，由不得我们自己做选择，该发生的都会发生。